律法本是借着摩西传的，恩典和真理都是由耶稣基督来的。欢迎收看今天的恩典真理。各位亲爱的朋友大家好，有些人说我们之前讲恩典，讲恩典真理，然后就是一堆成功神学家伙。我告诉你，我们根本不是成功神学的家伙，我们根本不相信成功神学，我们相信成功学神。你想要成功，有神的成功才是真正的成功，所以你想要成功要学神，不是套上帝的话说，然后就说那个要成功有世界的成功，赚很多钱才是属灵的。没有，我们也讲为主受苦，我们讲耶稣基督并他钉十字架，可是那个受苦是按照神的旨意受苦。各位弟兄姐妹，我们真的要有从神而来的智慧，你真的不要觉得好像别人就套一堆话在，套一堆东西在你身上，不要被宗教灵所捆绑。让我们直接看第一页。很多人问这个问题啊，常有人抱怨，我这么热心服侍，为什么还是诸事不顺？为何上帝没祝福我？你知道吗？这个问题本身就带着一个律法。圣经上说，使神的应许，神祝福你的应许废弃的是什么？属乎律法。我这么热心服侍，你要热心服侍神才祝福你吗？不是，神祝福你跟你热心服侍无关。你热心服侍是因为神爱你，神祝福你，你知道神的爱之后，你愿意为了回应他才做。你不是奉献很多钱哦，跟教会我奉献了100万，为什么神还没祝福我？神的祝福是100万可以买的吧？1亿都买不到100万，你懂吗？不是你热心服侍神才祝福你，神本来就是祝福你的，然后他感动你做他要你做的服侍，你再去热心服侍。OK， 你要了解一件事，所以我今天在告诉你，如果你觉得你好像没有很成功，首先请不要羡慕世上的成功。你所看到世上，比如说你 Facebook 上，哦，你那个朋友每天都吃好的喝好的很开心，我告诉你，很多都是假的，很多都是付上极大的代价，可能很惨很惨，遇到很大的痛苦，然后故意拍一个那个东西来安慰自己，然后来骗你。我告诉你，世上的成功不是真的，在耶稣基督的成功才是真的。神认定你做什么，你做什么就是成功。我们看下一页。世界上有三种苦，第一个叫造神旨意受苦，第二个是自讨苦，第三个是撒旦的工具。我们直接看圣经经文，看下一页。彼得前书4:15-16，你们中间若却不可有人因为杀人、偷窃、作恶、好管闲事而受苦，若为做基督徒受苦，却不要羞耻，都要因这名归荣耀给神。所以我告诉你，我们基督徒如果有人杀人、偷窃、作恶、受苦，那当然是应该受苦。可是还有一个叫做好管闲事，所以你要有智慧，不该帮朋友做保乱签的不要签，圣经上提不要做保，不要为外人做保，不要随便做保。我们遇到非常多很棒的人，他只是为了超有义气帮他朋友签一个名，现在背几千万的债，你知道吗？不要好管闲事，不该你的就不该你的，好不好？如果有人强迫你做保，请跟他讲，牧师说不要做保 ，OK？好，若为做基督徒受苦，却不要羞耻，你知道吗？有些时候为了做基督徒会羞耻，人家说啊，你们基督徒你们都没有婚前性行为，哈哈哈，老古板。或是有人会说啊，你们的基督徒你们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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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有些时候为主受这个苦，不要觉得羞耻，大家应证明归荣耀给神。下一页。所以那造神旨意受苦的人，要一心为善，将自己的灵魂交给那信实的造化之主。所以我们也告诉我们教会也在讲，我们要受苦，可是是造神旨意受的苦，不是造神的旨意的苦。我们就学保罗一样，你记不记得？还有第三个苦，撒旦的攻击。撒旦用刺，撒旦那个刺一直攻击保罗，就是撒旦一直破坏保罗的工作那些东西。而且保罗求了3次，所以你也可以求，只要有任何苦难来，你求神拿走这个苦难，然后这个苦难也许是撒旦，你就抵挡他，也许自己的错，神会光照你，改变。可是如果是为神旨意受苦，就 OK。你看保罗求了3次，然后神告诉他说，第三次神告诉他说，这是为我受的苦，这是我要你受的苦，那就 OK 啦，那就好好为造神旨意受苦。我们下一页，再来几个题目是：爱主的人不该受苦吗？我们刚才已经给你答案了，爱主的人。真的还是有为主受苦那块，有些时候要为了基督徒、为了耶稣基督而受苦。比如说，你基督徒不可以说谎，当然你不小心说谎，神还是爱你。你就算惯性说谎，你还是可以悔改，神还是爱你。但是，你确实会因为不能够去做那些非法事而好像受苦，因为他们都做非法事。比如说，你拿 under table 的黑钱，你不可以拿，他们赚那么多钱，你没赚到，你觉得那是受苦？有可能是啊。爱主人不该受苦吗？没有啊，你按照神的旨意受苦。再来，苦难是信徒犯罪吗？这也是很多人在诟病所谓成功神学，在强调我们不是成功神学，但是我的神是成功的，所以我跟从他，我也必然成功。耶稣有失败过吗？没有，他说成了。天父有失败过吗？没有。圣灵有失败过吗？没有。三位一体，圣父、圣子、圣灵从来没有失败过，他是创造的主，他们是创造的主，是至高的神。所以我们
不去，我们不会觉得好像一直在讲成功，可是我们跟从神必然成功。好，苦难是信徒犯罪吗？没有啊，既然告诉你有造神的旨意受苦，也就没有好像在苦难中的人就是犯罪啊。我们当中有一些弟兄姐妹在苦难里，因为操管闲，是因为自己错误，你可以帮助他，也许提醒他，也许帮助他，不是只是为了祷告，你真的也许可以请他吃饭，帮助他，如果他没有钱吃饭，但你不是帮他还债，不是全部为他 cover， 他必须学会他该学会。有些是被仇敌攻击的，我们陪他祷告，抵挡仇敌的攻击；有些是自己受自己的错误的，我们帮助他去调整，让他好，让他不要再受这个苦。有些是造成旨意受苦的，我们就陪伴他，支持他，与他一起走过这个苦难。你懂吗？我们也讲苦难，但是我要你造神的旨意受苦，而且也造神的旨意蒙福。我们来被呼召来是与神同行，顺服他。他要使你受苦的时候，你就开心的受苦；他要使你蒙福的时候，哈利路亚，欢心蒙福。让我们祝福祷告。亲爱的耶稣，祝福我们这里每一位弟兄姐妹。亲爱的阿爸天父，我们祝福我们这个每这里所看的每一位神的儿女。你是神的儿女，神爱你。他为你有一个美好的计划，美好的人生，美好的人生蓝图。是的，里面也许有些颠簸，因为这世界不完全。耶稣也说在这世上有苦难，但你可以放心，他胜过世界。所以你只管，你什么都不要管，你只管来到他的施恩座前求，你只管到他面前，什么都不要管，只管到他面前就可以得连续，就可以蒙恩惠，就可以做随时的帮助。亲爱的阿爸天父，谢谢你差遣耶稣为我们成就这一切的美好。弟兄姐妹，你可以与神同行，经历他给你各样美好的计划，也许为他受苦，也许为他蒙福，为他享受美好，让世人看见我们的神如此的伟大，把这位神传出去。奉耶稣名祷告，阿门。